这种常见的田间野草，我们叫它棉花草，也有地方叫它清明草，有止咳化痰、预防高血压的功效。今天糖糖就用它给大家做一道美食，好吃又健康。喜欢糖糖视频可分享收藏哦。准备糯米粉300克，大米粉200克，棉花草100克，肉末适量，葱花适量。棉花草放入水中，加入适量盐，浸泡10分钟。10分钟后，将棉花草多冲洗几遍，洗干净。锅中水开后，倒入棉花草，焯2分钟左右。捞出，压干水分。放在案板上，将棉花草切碎备用。碗中倒入糯米粉、大米粉，加入少量盐，搅拌均匀。倒入切碎的棉花草，搅拌开。将温水分次倒入面粉中，搅拌成絮状，面团可以和得湿一些，揉成光滑的面团。盖上盖子，洗10分钟。取一个碗，倒入肉末、葱花、盐、鸡精、淀粉、适量清水、生抽，顺着一个方向搅拌至粘稠。取出面团，放在案板上，揉成长条，揪成均匀的块。取一块面团，揉圆压扁，中间捏一个窝，将肉馅放入，包起来揉圆，拍打成饼状。锅中倒入适量油，油开后放入面饼，小火煎至外皮酥脆，两面金黄。注意不要用大火，不然外皮酥脆了，里面的肉还没熟。最后出锅即可食用。外酥里嫩的棉花草饼子就完成了。喜欢糖糖视频可关注、分享、收藏，有更多美食视频等着你哦。